那这个叫冲锋衣，能懂吗？我偷偷告诉你啊，其实它是你祖宗。为什么这么讲是吗？你有一条冲锋衣不防水了，丢掉舍不得，花几百块钱修复也舍不得，那你想干什么呢？尬在那里吗？有网友又问了，班哥哈，你能不能讲讲这个冲锋衣不防水了怎么办？怎么修复嘞？我心想，你胆敢去搜一下，问一下豆瓣有几千上万条答案，你相信吗？但是他说，哎呀，班哥，如果你看那些答案，你就会发现冲锋衣真是你祖宗，真是你爷爷嘞，你要伺候他。哎，我一看还真是啊。如果你想机洗啊，你不要用这种洗衣液，这是普通的洗衣液，它有什么柔顺剂啊，什么深度清洁，什么香精啊，又出油膜，以后你冲锋就坏了啊。要用这种啊中性洗衣液和这种 DWR 的喷雾，知道吗？如果你要手洗的话，你不用那种刷子去刷它啊，会刷坏的啦。你弄湿了之后呢，你不要这样去拧吗？也坏掉啊。然后湿了之后呢，你要自然晾干通风哈，要做吹风调地暖低温，这么去就吹它哈，吹久一点时间啊，久一点没事的。你时间虽然不值钱，但是你可以用你的时间来挣钱，不是吗？你明明有洗衣机你不用，你非得让自己手洗手搓，是不是光荣的人民艺术家？没必要啊！你听啊，不听怎么会呢？啊，接下来你说，哎，丹哥要教你，那丹哥既然要教，丹哥就要花大成本来教。身上这一件 SB 都认得吧？8000多块钱，这一件1000多块钱，这一件800块钱，总共加起来1万块钱左右。这个洗衣机都是新买的，2000块钱。好，丹哥用来干什么呢？你现在看到我身上这一件就是洗烘了12次，暴力洗，暴力烘，烘完之后看看还防不防水，还有没有 DWR 涂层？哦，丹哥，这果然是鸟啊！它怎么？哎呦，它怎么还有 DWR 怎么涂层呢？你听他们讲那些所有的东西都对，但是你废了，你不再成为你自己了。你买一件衣服，你低三下气呀，你人在屋檐下，你不得不低头是吗？啊！我现在就告诉你，如果像你买几千块钱的这种始祖鸟也好，凯乐石北面也好，几千块钱它毕竟是 Gore-Tex 的标准或者北面标准，它如果洗那么暴力几次洗坏了，垃圾，买到假货了。如果你买几百块钱的这些冲锋衣洗坏了，那你不会重新买啊？几百块钱嘛，你还几百块钱去修复啊？所以你看，这不是不用担心了吗？好，现在就答应我一件事情，冲锋衣不要手洗，也不要不洗，你脏了你就去洗，这个能答应我就往下讲，好不好？你不能答应你就划走，点投诉，好不好？对不起，我激动了哈，我冷静啊。我们接下来就一点一点的教。首先，机洗应该怎么办？对的啊，我们为什么洗那么多次，它还有提供的防泼水呢？那它压胶它不掉呢？它不鼓包呢？确实，指定了黑塔。你这个丹哥，你是不是带广告？你管我是不是广告呢？我就告诉你它有用，我实验过了，你信我就对了，知道没有啊？这个用对了，接下来到洗衣机的调节部分，有人跟你讲是不是啊？要按这个羊毛挡啊，这个它揉啊，要越轻柔用，随便混合，暴力洗，好不好？洗个58分钟、60分钟都可以，我试过了吗？好，第二个烘干，丹哥啊，听说啊它是不能烘干的哦，你超过这个60度这样烘的话会坏掉，压胶条会脱落的哇，那里面的这个胶条啊全部给你搞坏了，那个膜与膜之间不是3层的吗？全部给你打开了，不是坏掉了吗？那你告诉我，我烘了60分钟，烘了12次，光烘干就烘了多久？光烘干就烘了12小时，洗也洗了12个小时，你告诉我 ，Look my eyes， 回答我，坏了吗？这还没完啊，我们这个要烘36次。如果36次这都不坏的话，你有什么好紧张的嘞？我们这实验只做到一半，接下来还继续的30度啊，轻柔啊，哎，不要去甩水啊，我就甩，我甩了12次没问题，是不是啊？好，当然如果是几百块钱的，你就慎重，好不好？当然几百块钱你甩个3、5次也没有问题，明白了吧？好，去60分钟的烘干啊，60度以内没有问题，好吧？这是关于洗衣机的洗烘。如果我要去手洗怎么？我就要手洗，丹哥，我喜欢，我的劳动人民最光荣。又有大聪明，他说：“哎，丹哥，你教的非常好啊，很省心哈。但是呢，我这个 DW 防水啊，它确实是失效了，看起来就是不防水的样子，就像这个样子啊。我洗完了之后，你看，那它就不防水了哇，怎么办呢？好，接下来我们正式开始教一下 DW 涂层怎么来去恢复它，让它变成一个新的冲锋衣一样的那种。”对吧？那个水就吸水性很强那种感觉，好像这个水五毒不侵的那种感觉，好吧？啊，正式教一遍啊！我用的就这个啊，反正它价格就是其他的1/2左右，但效果是我认证过的，没问题的啊！不讲多，现在开始教学。现在这是不是半干的状态？怎么样才半干状态？你洗衣机你烘干的时候你烘一半，你洗完了你就拿过来，你晾一会儿，晾一会儿之后半干状态你就开始喷啊，喷的时候喷得均匀一点，离人远一点啊，别等下吸进去了。喷均匀一点，
现在这个衣服你全部 DWR 全部已经喷完了，这不是有多的水在滴吗？象征性擦一擦就行了。吹风机里吹，你吹多久啊？来，过来，调一下光线啊。我这因为有其他任务，我们等一下30几次还要再烘干，所以说这教你完全浪费了我很多时间，知道吗？我这进度，我得72小时不间断的就用这个洗衣机来洗，现在就被你打断了，老是问这些问题。当然啊，丹哥可以很有耐心跟你这个教完哈，就从你这一次，好吧？你开始，烘干结束了，54度啊，漂不漂亮？标不标点风？这防泼水不就这么简单吗？是不是啊？不用害怕你的这个 DWR 失效嘞，它就是一个这样的喷雾，激活一下就可以了。你说我用吹风机行不行呢？行，你吹到天荒地老嘛？你想想，你吹个头发，你吹多久？吹个内裤袜子吹多久？你吹这个，是不是啊？你就烘。冲锋衣不防水了之后怎么办？要不要花几百块钱去修复？我现在回答清楚了吗？就自己弄，是不是？家里有洗衣机的，买一个中性洗衣液，买一个 DW 除尘，洗，给我烘。不要花任何精力在这里，不值当。下次还有类似的问题去思考啊。对方跟你说又要这个又要那个，他是我祖宗啊，我是 loser。你时刻提醒自己的时间不值钱，那你就真不值钱了，对不对？要取舍，不要人云亦云，动脑袋。